这本来是你的剑，就算你这把剑换回我的小命，现在咱们谁也不欠谁。哎，是。 客官，两位里边请吧。哎，请进去，里边请。慢点，请进去，请。哎，客官，这边坐。哎，行了，请这边坐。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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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
先来一斤酒。哎，金老，你怎么会来的？跟我在一块儿的，你瞧，这不本事好大。哦，来来来，我们接着干。来来来，快快，您的酒来了，您还要什么菜？好，来来来，咱俩，功夫这么好，哎，我亲眼看到，绝对不会错的。哦。 你身边还有没有银子？吃饭住店都要钱。 你一个大子儿都没有，以后的日子你怎么过呢？我介绍一件赚钱的事给你做，怎么样？就凭你一把剑，只要你肯干，包你吃香的喝辣的。 剑除了能杀人，还能干什么？哎，杀人也能赚钱呢。晚上再跟你说吧。这是一半，请你先收下。一个头，哎，一个头。男的，哎，男的。 钱财，与人消灾。
老头已经过世多日了，你总该把家产还给我了吧？干爹尸骨未寒，现在谈这件事不大妥当吧？反正迟早都要还的，你想独吞？装哑巴也当不了事，你虽然是我老头的干儿子，也不能霸占我的家产呢。我看你是不见棺材不掉泪，要你的命。快点上！你想霸占我的家产，我只好请几位弟兄帮忙了。什么人？不怕死吗？来者不来，来者不善。你是王九吗？是。又怎么样？杀你？杀我？我跟你既无冤又无仇，你拿人钱财，与人消灾。上！我天啊！还有一半呢。杀个把人算得了什么？走，咱们散散心去。李叔，哎，三六五四，神也不惧。我是天地挂虎头，天字景，没钱。来。看我的，看这儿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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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李双，四五来，全在你身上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这下子我赢了吧？哎，我又吃了我，下人吃三把了，来，谢谢你们，李双啊。哎，这个，哎，你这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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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三四五啊，通吃。哎，东北东北东北，都没了，来吧来吧，来，手机放下啊，备好了没有？没有，没有，我没事啊，小杂种。大爷是赌场的保镖，你也敢动？我没动。放开他！老弟，我看你还是不要赌了。凭什么在赌场管闲事？大爷高兴。好啊，我送你去阎王殿高兴。告诉你们老大，除非他活腻了，别惹我何刚。哼，他妈的！何刚，他来到了荣阳地界，先搅了我的赌场，又打伤了我的手下，这笔账我非跟他算清楚不可。刚才听钱大海说何刚是条汉子，你别忘了，咱们正在招兵买马，要办大事。哎，是啊，徐大哥。孟二爷，你的意思是，拉他入伙？这个恐怕……好吧，孟二爷，你怎么说就怎么办吧。大海，过来。哎，大海，哎，何刚的事就交给你了。不过你可不能说出我们的关系来。这样吧，你就说你昨天才入伙的好了。二爷，这件事包在我钱大海的身上好了。去。不过，没出息的东西叫你办事，就没有一次不趁机会卡油过。要是办砸了，当心我可要剥你的皮哟。是是是。找来干什么？何老弟，这位徐大哥是荣阳地界的。